兄弟们，今天回家，咱们还是开始修咱们的收割机吧，还是修割台。因为上次咱们走之前不是把割台拆了吗？然后这次继续修。然后上午的时候呢，我自己呢把这个接头啥都换了，因为上次咱走的时候这个接头漏油，看这4个接头，这4个接头我都换完了。然后这顶现在都是新的了。 完以后，它还是好像有一丝丝的渗油。我先把这些东西缺的给它换。这个去了，这个歪了。哎呀，好紧呐！这里吧挺脏啊，还呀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整了一下午，兄弟们，可算是整明白一个，就是这个东西千万不要过劲儿的整，有一点不合适都上不上。哎呦我去，可妈费老劲了。这拆下来的碎的。 这是坏的，这就扔了。这个就是直接把销子插了就行，比刚才那省事，因为刚才那个啥都没有了，所以说上着还非常费劲，而且还别手。我这一下午就上了这一个，边上边研究。兄弟们，我一下午啥都没干了，我就换了几个弹齿。 头一次换经验不足啊，就把这几个弹齿换了，剩啥没干，应该是不缺吧。今天就这么地了。这个歪这样了，我看这个还挺好拿的，就给它拿下来换了吧。就这一个歪了。 旧的就是好上人，完事儿，这回完事儿了，这回没有了，所有的这个弹齿全换完了。OK， 兄弟们，今天这么地吧，明天还是继续整这个前面这些东西，然后刀板和刀条还有绘制器这些东西，得等件儿回来的。